导演宁浩在拍摄《疯狂的石头》时，本想把国际大盗麦克的角色留给刘德华，而宁浩也给了刘德华最高的敬意，对标他曾经饰演过的侠盗形象，设计了国际大盗麦克。但华仔档期太满，实在没时间客串，便把这个机会让给了自己的好兄弟连晋。虽说连晋长得不比华仔差，但这个为华仔量身定做的角色自然不太适合他，宁浩便连夜修改剧本，把风流侠盗变成了倒霉蛋笨贼。在拍摄被偷走箱子的戏时，宁浩本想让他飙一句国际通用脏话，这也有了这句国粹。我顶你个肺啊！麦克在通风管道饿了好几天，终于把自己饿瘦，成功钻出管道。他倒是很有职业道德，出来的第一件事就是给四眼打电话，可四眼却因为办事不力，被老板炒了鱿鱼。我的招牌是讲诚信，跟你老板说，我一定完成任务的。麦克回到展会门口，却发现自己的车因为违停被交警拖走，下水道里的黑皮也终于钻了出来。二人四目相对，场面十分尴尬。四眼跑到老板那里要工资，但老板一分钱都不想给。与此同时，麦克也得到情报，那块翡翠被人买走。他决定从买主手里把翡翠偷出来。一直是四眼和他联系，他并不知道幕后的老板就是买走石头的金主。不得不说，麦克的招牌确实很硬。四眼见老板不给工钱，便用自己这些年掌握的证据威胁老板，偷税漏税的事儿爆出来，他坐8辈子牢都够了。一直在这儿安安心心的等警察吗？北部传呀！老板做掉了四眼，将尸体拖进密室中处理。此时麦克也空降到老板的房间，专业的人干专业的事。不等老板洗完手，他就钻了进来，开始撬保险箱。老板发现后并没声张，而是拿出弓弩。嘿，别动，慢慢站起来。二人同时出手，麦克肩膀中箭，老板以为自己赢了，可下一秒，麦克终于拿到了那块真翡翠，掏出电话打给老板，但桌上的电话却响了。他小心翼翼地接起，听到了自己的声音。喂，我顶你个肺！麦克决定乔装打扮溜走，但来赎驾照的包哥认出了他的耳环，他就是罗汉寺门口开四眼宝马来要账的人。包哥跟进电梯，对方却说认错人了。我一眼都认得你，耳朵上挂个圈圈，你不是天天在展厅门口追到些我有钱来？包哥意外发现他手上在淌血，麦克以为自己暴露，二人扭打在一起。等到电梯门打开，门外早就站满了警察。就这样，包哥成了永清国际大盗的英雄，还为他举办了颁奖典礼。可这一切都比不上如厕时的酣畅淋漓。经过这么多，包哥为妻子带上那块纪念品。假的。但我们是不是还忘了谁？黑皮几天没吃饭，看见橱窗里诱人的面包，实在走不动了，掏出锤子，哐当给他一砸。谁能追得上啊？面包汤，飘出来了！今天回过头来看，可以肯定，这是一部里程碑的作品。它向中国观众生动地普及了什么叫黑色幽默。作为一部成功的小成本商业喜剧片，电影运用多线索叙事结构的方式，把在社会转型中的各种底层小人物，通过某些核心动机，将他们杂糅交叉在一起，给世人展示了一场纯粹的、彻底的小人物的悲喜奇遇。17年过去，依旧没有一部国产喜剧电影能够超越它。如果您也喜欢这部电影，记得点赞收藏。我是布谷，明天见。